深邃锐利线条从车头延伸到车身、轮框，豪华车品牌全新纯电 i5 旅行车正式登台亮相。采用全新电能科技，不只能榨出601匹最大马力，零百加速也只要 3.9 秒。旅行车比起休旅车来说，它的车身较低，不过它最大的优点就是不只保有休旅车的室内空间，同时还具备轿车的操控感。走进车内，从车门到仪表板的气氛灯条、水晶操控按钮，再到全景玻璃车顶，其实延续 i7 豪华血脉。更让人惊讶的是，后箱空间最大还可以扩充到1700公升，丝毫不输休旅车。吸引一些重视空间需求，但也在意一些驾驭喜爱运动性的一些消费者。今年大概3、4月份左右开始接单，那到现在大概接了超过100张左右。那今年的配额大概是180辆。开卖才2个月，预见单量就已经逼近60%，预计最快8月交车，而对手也是来势汹汹。轮拱线条的车尾曲线，还有超细心的车顶拱形造型，运用超杀续航里程来应战。另一间德信品牌 ID.7 Tourer 也导入黑科技，要来抢纯电旅行车市场。豪华品牌的纯电旅行车，接下来他们尽量会堆砌出更高的一些科技，比方说灯具啊，还有充电啊，甚至续航部分可能会不断的增加。那像平价品牌的部分啊，服饰的部分，他们也可能会强化他们各式的在装载上的机能啊，甚至结合包含像车速啊、露营等等的一些。从 E2B 到福斯，德系品牌积极抢进旅行车市场，不只看准空间、性能两面兼顾，满足各类车主需求。三立新闻华社评刘凤慈台北报道。